为什么这样苍白？那是圣洁民族无瑕的心态，碧绿的天使像大海，那是蔚蓝的天空飘息的胸怀。为什么经久不衰？那是伟大民族坦诚的告白，高耸的群峰，巨浪澎湃，那是生命的原则，倔强的心态。来，你是王燕吧？哎呀，到这儿啊就别见外了，把鞋脱了，上床歇会儿。火车呀，半夜才开呢。哎呀，还是炕好，炕比床好。我先睡一会儿。哎呀，睡。有男人我不脱衣服，男人都坏。那你歇会儿吧啊，来歇会儿。媳妇儿，你去买车票吧你。我去买票，你干啥呀？我腰突然疼。别拔瞎了，你是不是又想扯犊子？哎，老外，昨晚出1000多，咱今儿去捞了去。不去了，今晚我出门。哪儿学嘛来？你嫂家亲戚啊。是我往南方走啊。那啥小子瞒不过你小眼睛啊！哎，你不跟我说你老家也有一个吗？你领着咱一块走得了呗。人结婚了。你小子吃屎都赶不上热乎的，啥好事耽误了。不有那么一句话吗？叫什么？谋事在人，成事在天，咱没那命。那你不去，那我走了啊。去，帮你买票去。行，我买票去。刘总，你先起来。是。累死我了，回家。不错，我想明天把咱们刑事解教人员的照片全部找出来，跟这张照片对一下，看能不能出现什么奇迹。哎，想法不错，干吧。
这张照片我拿一张吧，没准在机上我能看见他。没别的事儿，我先走了。那行，走吧。嗯。哎，今天晚上9点啊，准时到所，有行动。好嘞。啊。哎，这个赵光明这2天一下班就急3火4的往外走，是不是到大街上守株待兔去了？他呀是走株待兔。什么意思？他在大街上蹬3轮车拉客呢，一面蹬车一面找疑犯，既挣钱又办案。上哪儿？去河东1块钱行不行？行，上车吧。你这人听我说话的，别人2块钱，你1块钱也去。嗨，我是见利就走，坐车的也不容易。花儿，祝你越来越漂亮。好。哎，我就是，哎，哦，燕子，怎么样？你可千万弄把握了，可别出事儿。我告诉你，别大意了啊！他们走之前，你再亲自去看一看。哎，好。来，花儿，干一杯。你是不是有事儿瞒着我？没有，都是生意上的事儿。你想知道吗？我不想知道。哎，听着，我到了，师傅。哎，我到了，哎，就前面，哎，好了，哎，谢谢师傅啊。好，来，给你2块钱。啊，哎，等会儿，找你1块钱。哎，不用找了，师傅。哎，不行，说好了，说好1块钱的。行，哎，慢点来，坐送你回家啊！坐好了，坐好了。干什么啊，骆驼？对不起，东西还给你。吃好我的刀！干什么你？哎，兄弟，你喝多了，哎，妈的，走开！你们谁帮我报个警？这个蹬3轮车的掏我兜，掏我钱，我钱丢了，谁给我打个110？对不起，我真没偷你钱。来，你喝多了，我送你回家，行吗？走，走，他喝多了。你他妈没完了，今天！对不起，我没拿你钱。你谁还在这边偷我的钱？没拿你钱，吃吧。哎，
发生什么事啊？我坐他的三轮车，趁我睡着的时候，把我的钱偷去了。哦，怎么是你啊？你是不是喝多了？你从自己兜里掏掏，看钱在不在？嗯。哎，这手法也太快了，这怎么又还给我了？人家根本没偷你钱，你钱不是在吗？偷了。行了，偷我这个兜了，你把这个偷去了。啊！又给我了。哎，现在没事了，待会儿散了啊！散了，没事的。是，我跟你说，小伙子，这酒啊，你以后别少喝点，看人喝成这样。你先走吧。他喝多了，我得把他送回去。人家都信不过你，干啥？你还送他回去？我怕他真让人给偷了。哎，你走不走啊？你不走，跟我们回局里去。走吧。开牌了。李队，你好像认识那个骑三轮车的，你家亲戚啊？咋的？不敢承认？怕担责任啊？他也是你的亲戚。亲戚？他到底谁呀？他是河西派出所的民警，叫赵光明。哎，你们几个都认识他呀？你是新来的，当然不知道了。我说看他这么眼熟，你说这个河西派出所排查工作做得挺有意思，居然化妆成骑个三轮。他老婆病了好几年了，前2年刚去世。哎，所以没辙，他出来蹬三轮是为了还债。哎，你知道他有个外号叫什么吗？叫什么呀？赵光令，老电影《暴风骤雨》里的工农。李队，现在还有这样的警察？哎，他可是咱们局的优秀民警啊。来，起来吃饭吧。起来吃吧。好了，来，你上里头去。哎呀，美味儿啊，真香啊！来，我给你买。来，我给你买啊！哎，来吃。我喝白的，我不喝软。你要喝白的，它就不够了，你还得买。黑灯瞎火，我才不去呢！再碰上杀人犯，你就喝点葡萄酒，感觉老好了。来，老妹儿，咱俩喝一个。我不喝酒，我妈说喝酒不好。喝点酒好，喝点酒啊，能睡个好觉。那火车是下半夜1点多开呢，你要睡不好觉啊，遭罪呀，晕车啊。哎呀妈呀，这真苦啊，苦死了。苦啥呀？甜的。老妹儿，你看我的，憋住气，一口喝了。来，喝了。
呀？我是楼下的，你们家厕所漏水了，我来看看。太晚了，明天再说吧。漏得很厉害，你快开门吧，不然我报110了。报110，还腿给你打折了。深更半夜还报110，不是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谁呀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等等！站好！警察，报好！把钱都放下！快点！钢碗，掏钱！快点！快点！快点！把钱都掏上！没有，你呢？你兜里还有钱啊？没了。赵哥，你看看有没有煤火，把那些电器插销什么的都拔了。金菊还没休息呢。回来了。啊。安娜查的怎么样了？哎，我们几乎遇到一个人就拿出照片给他看，可是还是没有线索。金菊，这个孩子做的不错呀。孩子再好也没用啊，得看行动。金菊，河西派出所的赵光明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啊。最近他家出了事儿，他爱人病逝了。他为了还债，今天在街上骑三轮车，让一个醉汉给打了。我和李队正好赶上了。呀，冯二，你可是职业赌徒了啊！这次你的牢是坐定了。赵大哥，能不能轻点儿？罚款算了。你还挺懂法律程序的啊！这次是第3次抓你了，惯犯，不报刑吗？赵大哥，你再放我一次，你再放我一次，我要再玩，你把我手剁了。上次拘留你的时候，你也是这么说的。你现在把手剁下来，就算你立功，放你走。立功？赵大哥，那我捡2块银算立功吗？你认识这个人吗？这人我不认识，我认识一个人贩子，他今晚要把一个姑娘拐卖到南方去。是谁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他叫刘老外，就住河西街。今下午上他家找他打麻将，他说晚上要出门，当时那姑娘就在他家。往南走的火车是后半夜1点的。鲁所长，鲁所长，什么事啊？陆总，这个冯二供出了个人贩子，今晚就要拐卖妇女去南方，我们得赶紧去抓人贩子救人。冯二，你跟我们走啊！来呀，你在家待着。赵哥，走。所长，我也去。一起走，快点，跑步，走，快点。媳妇儿，媳妇儿。谁呀？我是冯二的媳妇儿，你们睡觉了？干啥呀？你知不知道冯二上哪儿去了？不是上石头田打麻将去了？我刚才去了，他没在那儿啊。那我不知道。啊，那我走了。
这么晚了，有事儿啊？哪个派出所？咋整的？怎么这么不顺呢？你给龙局长打电话，让他出面解决。喂，龙局长啊，我刘飞燕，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我出差在外边，燕子，有事吗？有点事儿，电话里也说不明白。你什么时候能回来？后天。后天？太晚了，能不能早点？不行，事情没办完呢。那这样吧，你回来之后马上给我打电话。还是上次那个王燕又出事儿了。啥事儿啊？你认不认识河西派出所的人？有个叫刘老歪的要把王燕拐走，被河西派出所的人给带走了。我怕王燕把上次的事说出来。河西所所长鲁建峰没耽误事儿，再说河西所也不归我管，我插不上手。这样吧，你停一停，等我回去再说。对不起，打扰了啊！我就知道是你，这么晚了打电话的人只有你。怎么样，工作顺利吗？大哥，我向你请教一个问题啊，你说作为一个局长，他手下的去蹬三轮车挣钱，是不是这个局长不称职，或者说对属下关心不够？民警是在下班时间蹬车，还是在上班时间？当然是下班时间了。这很正常，在西方国家还有警察局长下班后到商店里卖衣服的呢。可这是社会主义国家呀，难道这事也正常吗？这事发生在我们国家的警察队伍里，的确挺特殊，但是起码说明这个民警是一个廉洁的人，将来有机会你要重用他。不，我现在问你啊，就是我现在怎么能够帮助他？他爱人刚去世，家里又有那么多债。帮他？你有钱吗？我哪有钱呢？你们党委成员每个人拿点吧，凑起来也是个不小的数。这个问题我想过，我想他要知道了，他肯定不能要。对，我也怕伤他自尊心。是啊，是要考虑他的自尊心。哎，我在美国讲学的时候，发现他们那里有名目繁多的基金会，都是民间自发的组织，其中很多就是慈善性质的。这些基金会还真帮了不少人的忙。我看你们也可以搞一个民警互助基金会，你可以把基金会搞大点，不针对他一个人捐款，全局警察捐款，帮助所有生活困难的警察，再分3、6、9等，这样不止帮了他，类似他这种情况的警察也都帮了。好，太好了，好。哎呀，教授就是教授啊！哎呀，这点子太不一般了，太不一般了！我跟你讲，大哥，我想了半宿啊！哎呀，我说怎么办呢？这个事儿，愁的，一句话解决了。那这样，那您就到您的妹妹领那个顾问费去吧。好，好，啥时候来？过几天我专要去一趟，有人请我讲课呢。那好啊，那一定到我这儿来啊！有时间我一定去。什么叫有时间呢？到这儿必须来。行了，别聊了，天太晚了。好了，打扰了，由衷的谢谢。好，再见。王燕儿，杨小姐，王燕儿，来洗洗脸。
昨天晚上睡得怎么样？不好，这床太硌了。有没有软床啊？像杨花姐家样的，可舒服了。你叫王燕儿，我叫梁燕儿，咱姐俩都是燕儿，咱姐俩有缘呢。是啊，有缘千里来相会。今天咱姐俩相会了，干脆咱们拜干姐妹吧。干亲进门，两眼留神儿，不是借债，就是坏人儿。王燕儿，上回你和梁姐说你让江源公司的龚德满给欺负了，那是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啊？什么时候？我不知道。他有枪，说要打死我，还说要烧我的脸。他对杨花姐好，对我不好。我要给他做二奶，他不要我。梁燕姐，你知道吗？杨花姐是狐狸精转世，迷人呐。龚德满他错翻了眼皮儿，小样，他打我，我也打他，我打他了，告他了，能咋的吧？他不敢惹我，还让我去旅游。王燕儿，王燕儿，来，跟梁姐到办公室说说详细情况啊。不行，梁燕姐，我害怕，他们不让我说，说了就拿硫酸烧我。你不用怕，梁姐是警察，梁姐能保护你。不行，我得先问问杨花姐，看她咋说。你先把我送到杨花姐家吧，我找不到她家了。你不用怕，他们那是吓唬你呢。你相信我们很快就会把他们都抓起来，让他们都去坐牢啊！不行，他们局里有人，有个龙局长，他告诉我别乱说，说了对我不好，我说了就是坏人了。王燕儿，龙局长的官不大，在县里公安局官最大的就是金局长，他是我家亲戚，他比龙局长的官大多了。真的？我不信。上次你们都没有抓龚德满，他有枪，你们不敢是不是？是真的。你把事情的经过跟姐姐说一遍，姐姐把它记下来，拿给金局长看，让金局长给你做主。我不说，说了对我没好处。进来，进去，潘政委。金峰，来。金峰啊，我那个正要找你呢。找我有事啊？金峰，你们所有个叫赵光明的吧？我听说他晚上出去蹬三轮赚钱，有没有这事？赵光明蹬三轮车这件事啊，是我批准的，我有责任。我回去写检讨。啊，不，我不是那意思。我呀跟政委商量过了，咱们要成立一个民主互助基金会，就是大伙儿啊摊点钱，帮助像赵光明这样的困难户。你说这么好的同志，晚上蹬三轮车赚钱，这不是拿宰牛刀杀鸡吗？哎呀，金局，这事儿可太好了！要是像赵光明这样的警察，生活上都没有后顾之忧，那干起活来，一个得顶仨呀。是啊，这么好的警察蹬三轮车，这是我这个局长没当好啊。哎，你来干什么？啊，我来汇报一个案子。这个案子涉及咱们县的知名企业家龚德满，而且他是人大代表。龚德满，他犯什么案子？涉嫌强奸。被害人呢？在门口，叫王燕儿，是一个赌徒给我们提供的线索。他曾经在开发分局报过案，后来龚德满威胁过他，他又到开发分局翻供了。而且这个王燕儿啊，现在精神不太正常。那这样，
一会儿啊，你们把被害人带到潘政委办公室去，我先看看案卷，好吧？好。孩子啊，孩子啊，孩子啊，你不用害怕，有我们给你做主，什么人也不能把你怎么样。公是咱们金局的朋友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慎重，好不好？不会吧？这事儿还这么复杂呀？孩子啊，你到开发区分局去报案的时候，谁接待的你啊？他姓什么？王燕儿，潘政委和你说话呢。燕儿，哎，王燕儿，你好好想想，那个人到底是谁？他姓什么啊？你想想。他姓于，大于、小于，反正就是姓于。他长得什么样？你还记得吗？啊？不记得了。他问我做二奶好不好，我说不好。他就说我捡便宜卖乖。我想他可能是想让我当了二奶。他这种情况，那证言是无效的呀。要不咱们先把军统调过来看看，这事儿肯定是真的。这开发区分局姓于的能是谁呢？于强，我打个电话。开发区分局吗？我找于强。你就是啊？还有那么个事儿啊？前阶段有一个叫王燕的到你那报过案，哎呀，就是龚德满强奸那个案子。啊，对对对，你这样啊，你把物证和那个卷宗一并给我送过来，好不好？哎，对了，还有，听说有2份笔录，一个就是报案时候的，对，那个是被害人翻供的时候，哎，马上送了。好了好了，这样，吴建峰，吴建峰，你取的这个材料准确吗？有没有诱供？应该准确。不是应该，而是必须准确。哎，老金呐，这个事儿啊，一定会影响很大。咱们这样，冷处理，好不好？你这样，赶紧把他送到咱们省厅的安康医院治疗一阶段。但是记住啊，千万不要让他跑了，更不能回农村老家，好不好？行。等到治愈以后呢，咱们接着查。那，金局，潘政委，我就先走了。好。哎，老金呐，你说啊，龚德满他能不能做这个事儿？我想他不可能吧。要说龚德满寻花问柳，这有可能。或者包二奶养情妇，这都有可能。你说这强奸，至于吗？他的身份，他的地位。不过咱们还是慎重些好。不，这个必须得查，一定要查清楚。你要查清楚了，正好给他洗清了冤屈吗？按常理说啊，我想他不会干这种事儿。可话又说回来呢，有些人财大气粗，那啥事都能干得出来，对不对？但愿他不是这种人。龙局长，县局潘政委来电话，让把王燕的卷宗送到县局去，您看怎么办？好，好。我估计王燕呢不能乱收，她收了钱又怕毁容，就怕他知道刘老歪卖他这件事儿。要是知道了，他真能豁出去了。
咱们也有些失策。你说当初不如租个房子把他养起来多好。马后炮，关键是现在怎么办？鲁建峰这人根本说不进去话。我找他同学问了，说他这人挺特性的，跟那个金刚镇一路的。让徐二生在河西派出所门口等着，王艳一出来，立马把他弄走。喂，你好，龙局长，你回来了吗？我还在北京呢。哎，刚才玉祥来电话了，说县局潘杰跟郭德满要强奸案的卷宗，这事儿现在不好弄了，捅到金刚镇那儿去了。你赶快让工农想办法到县里找找人，跟金刚镇过个话，也许能压下这件事儿。我知道了。怎么了？王燕真把你和他的事儿说了。鲁建峰已经把案子报上去了，潘杰跟于强要卷，开始动手查你了。他们不可能这么快呀！龙广宇打的电话，这事儿能假了吗？我看呐，你找找郭县长吧，兴许能起作用。作用肯定是有，可是这种事儿怎么跟郭县长说呢？这个王艳当初他妈不如整个车把他撞死，臭娘们，说什么话呀？这有什么不好说的呀？英雄好色，古来如此。我不知道你跟郭县长什么关系，拿出你的魄力来。女人都比较有同情心。燕子，哎，你说咱们要是拿出50万，能不能摆平金刚镇？太多了吧？你呀，小农思想。凭我多年的经验积累，我告诉你，只要抓住了权呢，你想挣多少挣多少。我觉着吧，你跟金刚镇最好别谈钱，你们从小到大的感情比钱更重要。我觉着金刚镇现在根本不知道你在干什么。你说的对。如果你跟郭县长走得再近一点，即使有一天金刚镇真想整你的话，他能整得了吗？你好。哎，不行，你看这件 T 恤怎么样？不错，挺好。跟咱家那件比，哪个颜色好看？我们家的那一件，嘿嘿，我记不起来了。哎呀，你一天都寻思些什么呢？哎，所以啊，我啊还有一个图纸没完成，你嘛慢慢在这里挑，我呢先回去，好不好？我还没完成，好吧？你慢慢挑，我先回去。好。你不是还要买衬衫吗？你给我买什么，我穿什么呗，啊？哎，你。苏英。哎呀，德马，怎这么巧遇见你了？是挺巧的，听说这家商场效益不错，我来考察考察。啊，哎，德马，你的那批货款办得怎么样了？差不多了，钱马上就到位。哦，多亏了你呀！啊，对了，我想买件衬衫，你帮我参谋参谋好吗？哎呀，正好，我要给国祥买一件，走，咱们一起上那边去。哎，你好，欢迎光临。你也喜欢蓝色？对，我觉得蓝色能让人想起大海和蓝天，有一种自由自在的感觉。
哎，素英，咱们找地儿喝杯酒怎么样？好啊。这样吧，先到我公司里去看看我的私人领地。行，我很早啊就想到你公司去看看去了。走吧。德满，你的公司啊真不错。哎，你的大厅里摆放了一辆摩托车，你也喜欢骑摩托呀？是的，我非常喜欢摩托车。不过我的车技还可以，尤其是在山路上，一会儿上坡，一会儿下坡，你永远不知道你前面的路是什么，非常非常的刺激。那种感觉啊，我从来都没有尝过。不过我想，一定是很潇洒，也很刺激。是啊，当摩托车飞驰起伏的时候，那种感觉轻飘飘的，舒服。素英，你怕不怕骑摩托车？不怕呀，我也不晕车。素英，你想不想骑摩托车？你是说现在？马听我，